好结局、坏结局。众所周知，纳池其实有一个专属神殿，只要我们先往水井里面放入一块金子，就可以打开通往这个神殿的大门。走进去就可以看到纳池的神殿了。然后，哇，脸要不要这么黑啊？居然是哭脸纳池啊！要死了，要死了，要死了！哎，然后这个地图还有另外一个结局，纳池会朝你眨眨眼，并且送上一堆钻石金块。最后，我知道你们肯定有人想看坏结局，行吧？只要是看完别忘记点赞收藏就行了。我准备好了，纳池你哭吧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，做人做事总是从容面。